行昨天起上调金融机构人民币存贷款基准利率，其中一年期存贷款基准利率均上调0.25个百分点，其他各档次存贷款基准利率相应调整。这是央行今年首次加息，也是自去年以来第三次动用加息工具。加息的消息宣布之后，昨天很多上海市民出门之后的头一件事就是去银行转存款。昨天，本市许多银行都迎来了不少专门前来办理转存款业务的市民。利息在哪里啊？转给你啊，转过来。据这家网点的工作人员说，平时一天也只有十来位客户来办转存，而昨天一上午他们就已经接待了30多人。有的银行为方便市民了解这次调息的具体情况，特地在显目位置贴出了调息表，并配有专人进行讲解。所以讲，我前两天刚刚是两天前的啦，我在这不行，我一直搞了零点，我这一天想带了几次，所以讲对吧？我走了几天啊？银行工作人员介绍，办理转存业务一定要注意临界天数。以一年期定存为例，临界天数是34天。如果市民是在34天内办过一年定存业务的，转存后可以获得更多利息；而在34天前办理的，一旦转存，之前的利息全部按照活期计算，反而得不偿失。另外，从这两次加息的情况看，短期存款利率的上涨幅度较大，三个月和半年的定存利率分别比之前上涨了15.56%和12%。因此，工作人员建议市民在存期上加以选择。各央行也是进入了一个加息的通道，所以说我们建议还是存期短一点比较好，比如说3个月啊、6个月啊这种比较好，因为万一加息的话，也可以就是享受到加息以后的一些那个利息的收入。